孤惑鸟是中国神话传说中的一种鸟形妖怪，通常被描述为有着美丽外表的鸟，带有人的特征。传说中，孤惑鸟原本是一位美丽的女子，因为丈夫战死沙场，悲痛欲绝之下化身为鸟，飞翔于夜空，夜夜啼哭，其声悲凉，令人心碎。从此夜飞昼藏，穿上羽毛时是鸟，脱去羽毛则变成女子。孤惑鸟不生小鸟，而是取别的鸟的雏鸟为子。如果将小孩的衣服晾在外面，孤惑鸟会在衣服上点上血做标记，这个小孩就会被他夺走。因此有人称它为鬼鸟。孤惑鸟的叫声被认为是不祥之兆，预示着即将到来的灾难或不幸。